他可能是有难言之隐。如果爸爸的失踪真跟他有关，如果他真是共产党，那我倒放心了。为什么？至少他不会伤害爸爸吧？不说了，不说了。陈蝶，今天我跟你说的话，不可以告诉任何人，答应我。万一刘栋梁有什么不对劲的地方，也绝不能让日本人知道。好。陈蝶，快点好起来吧。我现在特别需要你的帮助。这个家需要你。先生找谁呀？听口音，您是关内人吧？哦，北平的。我也在北平住过1年零3个月。住什么地方？东四13条。快请进。刘栋梁要见你。他怎么了？我让他最近不要有所举动啊。不知道。他说有10万火急的事情。他是怎么联系到你的？他冒着危险启动了紧急联络通道，恐怕是真有非常要紧的事情。他没说什么事儿吗？没有。他说一定要见到你。好吧，我去见他。如果7点钟之前还没有我的消息的话，你们就转移。如果转移了，苏春来怎么办？杀了他。栋梁，老杨，你不是不让我们跟你联系吗？顾不了那么多了。是苏春来的事儿啊？对，我想见苏春来。你疯了？不是我疯了，是娜拉要疯了。我考虑再三，无论如何咱们也不能杀了苏春来。为什么？如果苏春来能为我们工作，那他还是能发挥很大作用的。我希望我能说服他。这不可能，他已经知道你是雪狼了。他怎么说？他
他说他知道是你了，我没否认。哎呀，你就给我一次机会吧，我还是想试试。不行啊，我们不能让你冒这么大风险，我们要对你的安全负责。安全现在对我来说已经不重要了，为了我的家人，为了整个哈尔滨，我必须这么做。不行，苏春来恶贯满盈了，我们必须除掉他。老杨，杀他一个小小的苏春来和保卫整个哈尔滨相比，哪个更重要？我知道，苏春来是血战累累，可现在还不是清算的时候。如果他真能为我们工作，那我们会少流多少血，你知道吗？栋梁，你真的有勇气去见苏春来？我有。你们俩先出去吧。怎么，又送我上路？有人要见你。爸，栋梁，你真行啊！爸，我要和你谈谈。我不相信刘栋梁能让苏春来就范。试试吧，刘栋梁很有信心。对苏春来这样的死硬分子，除了赏他一颗子弹，没有别的办法。爸，眼下的形势您也知道，日本人就要完蛋了。以前的事儿，我不想再多说了。您知道吗？现在是您最后一个机会了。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谈？你在我眼里连一条狗都不如。你不要叫我爸爸，你不配。爸，您冷静一下。我希望我们大家都冷静下来，好好谈谈。这个计划不仅对共产党人很重要，更重要的是对整个哈尔滨100万同胞的生死攸关。刘栋梁，你说什么我都不相信了。你不是擅长演戏吗？我看你在娜拉和孩子面前能不能演一辈子？你以为我还会犯这种愚蠢的错误？你以为共产党人会轻易的放过我？你以为我会活着走出这个房间？如果你连这个都相信，那你就是个十足的蠢货。爸爸，共产党人是讲信用的。如果您选择跟我们合作，说出日本人的撤退计划，共产党人是会给您一条生路的。你太天真了。你知道我杀了多少共产党人吗？刘栋梁，你告诉我，共产党人是怎么收买你的？没有收买，我这么做是为了我的信仰。你参加共产党
有多少年了？很多年了。娜拉知道吗？他不知道。你爱娜拉吗？爱，我当然爱他。爱素素吗？爱。难道你不知道这么做是在伤害他们吗？你为了你的所谓信仰，就能伤害自己的亲人吗？我不想伤害我的亲人，可是，在国家和民族的利益面前，我没有别的选择。我不想眼睁睁地看着您追随日本人，残害自己的同胞，出卖自己的祖国。爸爸，没有时间了，您必须做出选择。您要告诉我们日本人的撤退计划，选择跟我们合作。刘团长，你这是在威胁我吗？这不是威胁，我这是在救您。爸爸，真的没有时间了。您再这么执迷不悟，将来会成为历史的罪人的。娜拉和苏苏也会因为您的行为而蒙羞的。你这是在教训我吗？我这是在告诉您事实。可我知道的事实是，你不但毁了我，毁了娜拉，毁了苏苏，还毁了我们全家。爸爸，可是您想过没有？如果您帮助日本人破坏哈尔滨，会毁掉千千万万个家庭，会有千千万万个人受到伤害。你不要再跟我唱高调了。我告诉你，我不知道日本人的撤退计划，我就是知道了，我也不会告诉你们。爸爸，没想到您这么顽固，您真是太糊涂了。东良，把他交给我们吧，没有时间了。刘栋梁，你这个懦夫，你别走！你要真是个英雄，你就亲眼看见他们怎么把我处死！刘栋梁，你记住了，今天我的下场，就是将来你的下场，你记住了！刘栋梁，你这个畜生，不得好死！
栋梁，你不要惊慌。处理完了吗？啊，别让他死得太难看，娜拉看到会伤心的。我知道。你打算把它放到哪儿啊？就放在这儿。栋梁，别说了，生死有命，我现在什么都不担心，只担心娜拉能不能过得了这一关。我走了。喂，我是娜拉，有我爸爸的消息了吗？哦，那您一有消息马上通知我好吗？谢谢，谢。哎。娜拉，怎么样？没消息。栋梁，你说他们会把爸爸怎么样啊？我今天下午回来，我有一种特别不好的预感。怎么回事？我喘不上气，我觉得已经有最不好的事情发生了。那可能是因为你没休息好，人有时候是会这个样子的。不是，我以前从来没有过这样的感觉。我心里也慌得厉害。他们是不是已经杀害了爸爸了？娜拉，你不用担心啊，爸爸会挺过这一关的。就是万一有什么不测，咱们也不能在孩子面前表现出来。喂，中村先生吗？是我。你哪位？我是你的老朋友。老朋友？对不起，能告诉我一下你的名字吗？我的名字说了你也不知道，不过他们都叫我雪狼。哦，雪狼先生啊，你怎么有闲心给我打电话呢？
不过，我不相信你就是雪狼。怎么才能证明你就是大名鼎鼎的雪狼先生呢？你应该知道我找你是什么事儿。啊，苏厅长在你们手里是吧？好，有什么条件？你说吧。没什么条件，我只是通知你，苏春来已经死了。而且我警告你，战争在今天就要结束，所有死不改悔的战争罪犯都要和苏春来一样的下场。你想威胁我吗？作为一名日本的军人，如果我是个胆小鬼的话，我就不会到这儿来跟你们作战。我也告诉你，大日本帝国是不可战胜的，所有想与他为敌的人必将粉身碎骨。那好，我等着你。不过今天还得麻烦你亲自为苏春来收尸。喂，他在里面吗？苏厅长心脏中了一枪。勘察完了现场，把遗体送到警察局，验尸以后马上设灵堂。要不要通知家属？我得通知了。吃点吧，你已经2天没吃东西了，再这么拖下去，身体会垮的。我去给你热热。
小姐，中餐来了。娜娜小姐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说，很遗憾。娜娜，娜娜。刘仓，多保重吧。遗体还正在检验当中，明天安排好了以后，再请你和太太过去瞻仰遗容。这几天你在家里好好安慰安慰娜娜，你告诉她，凶手我们一定会抓到。哦，关于你们举家东迁的事情，我已经全都安排好了。苏先生生前他反复嘱托我办的事情，我一定会办好。中村先生，这件事我想再等等看，我太太可能还有她自己的想法。哦，局势动荡不安呐，我还是提醒你们，尽早的让苏先生入土为安，然后也赶紧离开这个是非之地。地下党既然能对苏先生下手，也会对你们下手的。下面的事情交给我来办好了。那您看，葬礼什么时候办好？宜早不宜迟。中村先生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感激您。不客气，刘桑，节哀顺变，我先告辞。怎么样了？好点了。怎么了？没什么。到底怎么了？本来不想告诉你，老爷子走了。别这样！师弟，回来了。小姐，喝口水吧。
出去去。娜娜，娜娜，别难过了，还有我呢，一切都会过去的。娜娜，有句话，我不知道该说不该说。说吧。我怀疑刘栋梁参与了绑架。你说什么？我怀疑老爷子的死跟刘栋梁有关系。陈天，你胡说什么呢？我没有胡说。这些年来，所有不好的事情都与他沾边儿。你觉得这仅仅是巧合吗？陈天，你有证据了，你这么说是吗？我现在确实没有证据，但是你一定要相信我的判断，这个人肯定有问题。我告诉你吧，自打他第一天进这个家，我就觉得他是个丧门星，这个家早晚要毁在他的身上。你是不是疯了？啊？你是不是疯了，陈铁？我疯了。这苏家大院的人全都疯了，只有我一个人没疯。你给我出去！我不想听你说这些，你给我出去！出去！出去！娜拉，娜拉，栋梁，不是你杀的爸爸，你一定不会杀爸爸，你告诉我。
你说什么呢？陈铁他肯定是疯了，你怎么可能杀爸爸呢？你不会杀爸爸，你告诉我啊！陈铁在哪儿？你疯，他是不是疯了？陈铁，你把刚才跟娜拉说的话再说一遍。你凭什么那么说我？你安的什么心？娜拉都已经成那样了，你还嫌她不够伤心？你到底想要怎么样？你们还想干什么呀？娜拉，娜拉，对不起，娜拉，都怪我，不怪刘先生，是我糊涂了，是我胡思乱想，疑神疑鬼。老爷子走了，那是比我亲爹还亲的人，我这心里堵得慌，有股邪火发不出去。所以刘先生，请你别记恨我。